如何抽水烟？如果你在抽水烟时感到喉咙不舒服，无法吸入烟雾，或者开始咳嗽，其中一个原因可能是烟太热，并且碳和烟叶烧过程中的一氧化碳含量太高。应该怎么办呢？需要进行排气和更新。如何进行呢？将烟雾呼出2至5次，这样你将赶走热烟，并让新的空气流经烟叶形成烟雾，然后它会在水中冷却，你就可以吸入更新的烟雾。